这个时代有过于喧嚣的一面，而文学生来是让人安心的，是让人去追求真善美。一个真善美的人，在我看来就是一个生动的人，有力的人。他可以在平凡当中去创造不平凡。2002年，麦家的第一部长篇小说《解密》终于出版了，麦家一战成名。解密是我的所谓后来的一个特情系列的第一部，里面的主人公叫龙金珍，这也是我后来一系列人物当中的第一个啊。这一系列人物确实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一方面他们都是天赋异禀啊，在某一方面有超人的才能才华。一个作家他一定是和他的禀赋、他的经历有关系。很多人喜欢强调说他有一个真实的背景，是吧？但实际上，所谓解密，他肯定也没有泄密，是吧？就是说他实际上根本没有真的从那个真实的背景里去直接拿什么东西。你只有了解了以后，才有虚构的翅膀才能张开来，啊。而我的了解，所以我拥有了我虚构的翅膀。因为这个部队它都是一些高精尖人才去的，他们身上拥有迷人的才华。当我跟着这个市场的欲望往前走的时候，他们依然在那个角落秘密地承担着使命。他们身上那种无私无畏啊、无欲啊，这种精神，在这个喧嚣的时代的面前，我就突然觉得特别的刚强啊，特别的坚硬。这种坚硬你会自然会流落到笔端去的。2003年，麦家出版了第二部长篇小说《暗算》。在这部小说中，故事展开的空间依旧是那个神秘的701部队。暗算，它从形式上来说，它是解密的姊妹篇；从内容上来说，它其实就是一个家族，龙金珍和阿炳，他是701的不同的时候的人物，不同的时候的顶梁柱。2005年，麦家的小说《暗算》被改编为电视剧。2007年，麦家小说《风声》被改编为电影。两部影视剧掀起中国当代谍战影视狂潮。麦家也从文学界走向了社会。从2002到2011年，麦家先后创作长篇小说《暗算》《风声》《风雨》《刀尖》。读者看到了一个个麦家用文字架构的亦真亦幻的秘密世界。一个作家是靠什么和别人区分开的？一个小说家是靠什么和别人区分开？我觉得不是靠什么语言啊，什么的，是吧？其实就是靠，当他看这个世界的时候，每一个小说家都会，或者每一个好的小说家，都会对这个世界有一个非常角度独特的看法，啊，他都有独有的一个望远镜或者显微镜，啊，只有他是这个角度，这是麦家的角度，这是莫言的角度，或者这是这个谁的角度，刘震云的角度。但麦家确实是让我们强烈的一眼就能看出啊，这就是麦家的角度。你会发现，在无论是解密也好，暗算也好，他给我们展现的是一个人的意志的巨大的戏剧啊，这个人的意志在推动这情节，也推动着人的命运，啊，实际上这个意志，在这种意志中，人的性格也由此确立起来。
怀着对这群特殊的人的敬意，麦家想要的作品中，在那些既真实存在又远离现实生活的特情故事里，我们看到了那些孤独天才式的英雄人物，如何在信念的重压下，为自己的命运和职责有所行动、承担，甚至牺牲的故事。我亲爱的人，我对你们如此无情，只因民族已到存亡之际，我辈只能奋不顾身，挽救于万一。我的肉体即将陨灭，灵魂却将与你们同在。敌人不会了解，老鬼、老枪不是个人，而是一种精神，一种信仰。我都其实统称都是简历3部曲，他们是写了一个单位的不同时期、不同人物的命运故事。总的来说，也可以说都是一群无名英雄，或者都是隐姓埋名的一群天才人物为我们国家在默默的奉献他为国家奉献，其实也是对自己来说就是一种牺牲。所以我的人物基本上在这方面，其实他是确实是有很多的相似之处。2007年，得知父亲身体不好，麦家萌生了回家的想法。把父亲装在我心里是等他疾病，72岁那年，他突然有一天晕倒了。那场疾病之后，确实是我觉得一方面改变了他，也改变了我。我听到了他需要我的声音，我内心同时也产生了一种我要为他做一点事情的这种愿望。我那个时候突然觉得我应该回来陪陪他了所以我从成都回来。让麦家没想到的是，父亲患上了阿尔茨海默症。当他回到家时，父亲已经认不出来他了。从那次打了以后，我再也不叫父亲。等我想叫的时候，他已经不行。这你看，我这人就是，所以我欠父亲很多，但是人这一辈子他就是这样的，他有些话你没说的，迟早都是要说。有些东西你当时没有完成，你事后还是要去把这个漏洞补掉。我几乎只要在杭州呢，我每个周末我都会回来陪我的母亲吃个饭。就是来满足我自己的一个心里的小小的一个期待，或者说一个念头吧。你收好，收好，你看看，我跟故乡很长一段时间是属于决裂状态然后有一天我跟故乡达成谅解，我觉得首先是一种时间的力量，随着你岁月的增添阅历的增加，你心胸会越来越开阔时间加上成功2个力量，让我的内心变得宽广起来那么这种宽广，其实也就首先要放进来的是故乡。其实一个人的写作，其实说来说去是离不开自己的情感。写作其实离不开故乡的写作肯定是从故乡出发的最后又要回到故乡的。回到杭州后，在创作小说《风声》时，麦家找了一张60年代的杭州地图，上头有张庄、刘庄、蒋庄，于是他凭空虚构了一个裘庄。
球庄成了风声展开情节的空间。他把故事展开的空间，神秘的701研究所，搬到了家乡杭州。麦家因创作的谍战小说而被大家熟知，他的名字常常与神秘、悬疑、特情这些标签同时出现。也许少有人知，麦家今天的成就离不开他写作的2只翅膀，一只是军营，另一只就是故乡。我跟故乡的这种渊源啊，就是说他曾经对我的伤害，对今天的作为一个作家的我，其实真的是一个取之不尽的财富。他成了一口井了。让麦家感到终身遗憾的是，他再没有机会将自己内心的想法告诉父亲。2012年，在父亲去世1周年之际，麦家写了致父信，事隔1年后发表在《南方周末》副刊。如果说情感是人最后的密码，我想回到过去，寻找那些最初的创作热忱、灵感来源，那些给我留下深刻记忆的地方。2008年，麦家长篇小说《暗算》获得第7届茅盾文学奖。麦家的写作对于当代文坛来说，无疑具有独创性。他的小说有着奇异的想象力，构思独特精巧，诡异多变。他的文字有力而简洁，仿若一种被痛楚浸满的文字，可以引向不可知的深谷，引向无限宽广的世界。他的书写能独享一种秘密，一种幸福，一种意外之喜。麦家之前就说，真正能够是把人的这个智性力量，是吧？人的理性，人的这个理性，同时和意志又联系起来，可以说在中国当代文学中，前面没有人做，啊，所以在这个意义上说，麦家对于整个中国，啊，就是说中国文学、当代文学在对人的想象上是做出了他自己的重要的开拓性贡献。我心里曾经是有痛的，是文学抚平了我的痛，给了我力量，温暖了我，也塑造了我。所以我是坚信文学的魅力，我也希望自己能够以文学的力量讲好中国故事，通过文学的方式去抵达读者的内心，让我的读者的内心变得更加的丰盈、饱满、真实、善良。